豆哥，收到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鸡，兄弟们，这是我买的渔具。这两天我翻粉丝朋友们的评论，有好多人都说鸡哥，你能不能拍一些钓鱼的视频啊？我想看着你跟哈士奇豆去钓鱼。对于粉丝朋友的要求啊，我只有2个字：满足。这不渔具嘛，我就给买回来了。鸡哥，别废话了，赶紧把渔具组装，让我看看效果。好的。OK， 兄弟们，完成了，怎么样？装备齐全不齐全？到时候一上鱼，嗖，哇，2斤的鱼，哇，3斤的。你能不能醒醒？别幻想了，装备是齐全了，就是钓到鱼钓不到鱼就另说了。你能不能别说那丧气话啊？这还没开始呢，就打退堂鼓，肯定能钓到鱼。咱们在水库上那鱼，我昨天刚去勘察过地形，人家钓出来这么大一条鱼，好几个人呢。啊，行，有鱼。不过鸡哥，这有多少人喜欢看咱钓鱼啊？这装备也花不少钱吧？万一没人看怎么办呀？豆哥，确实是呀，你这个弹药不是多余的，这一套装备花了我800多块钱。这样吧，兄弟们，反正我买这一套装备呢，花了我800多块钱，然后呢7天无理由退货。你们看到这个视频之后，你们想看我下一期钓鱼的啊，你们就点赞。这个点赞过4000了，我就给你们更新钓鱼的视频啊。钓到3斤的、4斤的，我就全部免费送给你们。谁想要的，下边评论区留言，把地址发给我，邮费我出，免费给你们寄到家，好不好？你要是不想看，点赞过不了4000，我就把这装备退了。好不好？想看小鸡和你们豆哥钓鱼的，点赞关注，下期再见。